家好，我是张以和，今年10岁，我要背诵十修歌。一修人我不计较，二修彼此不比较，三修处事有礼貌，四修见人要微笑，五修吃亏不要紧，六修待人要厚道，七修内心无烦恼，八修口中多说好，九修所教皆君子，十修大家成佛道。若是人人能十修，佛国净土乐逍遥，人人行善好，世界更美好。